探索未知人生，寻找生活乐趣。因为年轻，所以拼搏；因为好奇，所以发掘，发现更多美好事物。我们一起加油！大家好，我是峰峰，欢迎收看我们的视频。2020年西瓜 play 好奇心嘉年华，我们参与了两轮比赛，终于晋级到了总决赛。感谢这一路来所有支持的好朋友，是你们让我有了更大的动力去拼搏。一路走过，经历很多风风雨雨，其中的辛酸苦辣，我从未害怕，因为有你们，我们变得更加精彩。感谢西瓜视频，让我呢感受到了一种自由自在、充满阳光的感觉。走，我们看一下这个驾驶舱。我们每个人对新鲜的事物都会有一颗好奇心，我也一样。我好奇宇宙有多大，我好奇电影是怎么拍摄的，我好奇那么多的乐器是如何组成一首完美的音。所以人生这个游乐场，很多人都会不断地去追求，但只要努力过，让自己成功了，曾经拥有过的就是永恒。我会在未来遇到许许多多的朋友，请大家记住，无论怎样，我就像那个游乐场一直不变，也会一直用我的好奇心给大家发掘更多的快乐。感谢这150万粉丝的支持鼓励，一路上与我们一起肩并肩做了很多有意义的事，未来同样欢迎更多热血青年和善良的人们，愿我们一起为这个社会做出更多有意义的事。感谢生命中所遇到的一切，感谢今日头条，感谢西瓜视频，感谢我的风战队。这一轮视频，我希望邀请大家为我助力，拍摄一支横屏的短视频，为峰峰加油，为风战队加油，为我们更好的明天一起加油。大家在发布视频的时候注意几个步骤，一定要下载西瓜视频 APP 发布视频才会有效助力。在发布视频时参与西瓜 play 粉丝助力活动，勾选助力人昵称，就是一定要勾选龙人 DJ 峰峰才有效。助力视频内容横屏20秒以上，原创且和主题相关，谢谢大家支持，谢谢每一位西瓜视频上的好朋友，希望你们和我一样保持一颗年轻的心态，让生活变得无限美好。就为了不知道的明天加油，让我们的好奇心给我们的未来增添更多幸福的色彩，一起加油吧。